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轰动全国的武昌女中学生事件。2021年5月12号下午3点30分左右，已经放学了的中学生美素在家族群聊跟家人说好下午一起吃饭，但是工作中的母亲却在两个小时后接到了一通电话。姐姐，很奇怪，我的预感非常不好。美素的朋友在 Facebook 上传了与美素的合照后留言，我的最后是美素。一位家长给美素的母亲打电话告诉她，美素的朋友在自己的 Facebook 上传了与美素的合照后留言，我的最后是美素，这种好像是暗示着什么的留言。感到不安的母亲马上就给女儿打了电话，美素没有接，于是母亲就报了警。但是没过多久，母亲就接到了医院急诊室的电话，美素已经死亡了，死因是因坠落多处骨折与脏器受损导致心跳停止。但是美素并不是一个人，在美素身边被发现的与其一起死亡的人是美素的小学同学阿林。两个15岁的中学生到底是为了什么而选择了同日同时一起结束生命的呢？2020年1月16号，美素问母亲自己能不能在朋友家睡一天，母亲答应了她，但是这个答应却变成了噩梦的开始。在美素去朋友家回来两个星期后，母亲接到了一位家长的电话，姐姐，美素好像遭到不好的事情了，你可能需要报警。报警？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呢？那天我们在公园庆祝朋友的生日，美素哭着告诉我们说，自己去阿林家的那一天，阿林的继父进到他们的房间，对他做了不该做的事情。美素母亲马上就报警了，然后在警方透过调查后发现对美素下手的阿林继父可能也对继女阿林做过同样的事情。对这两个才中学一年级的小女孩，继父真的做了这些人面兽心的事吗？目前继父否认所有嫌疑。然后就在警方进行调查的时候，美素的父亲联络了媒体，说在美素的房间找到了一个很重要的线索，这是美素写给父母亲的最后一封信。我真的很痛苦，实在是没办法，我在一月份发生的不好的事情希望能够好好解决，坏人是应该要受到惩罚对吧？我不想再痛苦了，所以想要自私一点，对不起。最后，我真的很爱我的家人，小女儿美素敬上，再见。美素第一次到警局录口供是在事发18天后的2月4号，孩子非常清晰地记得当天的事情。阿林要我喝啤酒，我因为好奇就喝了一点，然后就跟阿林一起看了电影。这个时候阿林的爸爸突然回来了，阿林的爸爸不但没有对喝酒的孩子们说什么，反而又去买了很多酒让他们跟自己再喝一杯。在又喝了很多酒之后，美素在阿林床旁的地板上睡着了。然后到了凌晨5点左右，阿林的爸爸进了女儿的房间，对酒后睡着的美素做了不该做的事情。因为朋友阿林在床上什么都不知道，而加害者就在房间外，美素只好给朋友发了短信，快点确认，我真的很疼，大叔知道我是美素，好可怕，我怎么办呢？我不能跟阿林说，应该要跟平常一样的行动吧，但是我好害怕。之后快到了中午，母亲来接她的时候，她才逃出了那个地方。然后在第一次录口供的时候，警方也问美素为什么没有马上对母亲说，美素回答，因为很羞耻，而且是自己喝了酒所以才，明明是受害者却在责怪自己。然后也有另外一位家长对媒体表示，阿林的爸爸是计划性的为孩子们喝酒。有一次智宇去阿林家玩的时候，继父有让孩子们喝酒，并且对智宇说了，美素来我们家也是这样喝了酒，因为喝太多所以就呕吐了，都是我收拾的，所以你不要担心，喝吧。但是智宇说味道很奇怪就没有喝，结果继父又拿出了洋酒让孩子喝。心理学教授表示，一个大人知道喝这些酒的话，孩子们会呕吐，会不省人事，还一直让他们喝，这只能理解为有意图的为他们喝酒，这也是想要驯服一个人时使用的最典型的手法。一般对未成年人做的最多的就是给他们提供被禁止的烟或者是酒。然后在第一次录口供的时候，美素犹豫一下后也说出了这些内容。阿林好像也遭遇过了，他常常跟他继父喝酒，他说几个月前也被继父下手了。啊，今年56岁的继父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呢？我们听一下职场上的人怎么说。他常常会带女儿来这里，看起来非常幸福，看到什么好东西就会说我女儿会喜欢，我要带给她。同事们都觉得继父与女儿的关系非常好，而且继父的律师表示，继父在2018年有接受过前列腺的治疗，有性功能障碍，所以不之所以让孩子们来家里喝酒，是因为继父觉得既然要喝的话，还是在大人面前喝比较安全。整理一下继父的主张，就是在美素来到阿林家的时候，可能是因为后期所以想喝点酒，所以身为大人的自己就陪他们喝了，然后只是为了看看孩子们有没有好好睡觉，所以才进了孩子们的房间，看到美素呕吐了之后就帮忙收拾了一下，换了个棉被后就出去了。然后继父也表示，阿林对美素说的事情绝对不是事实。实际上在阿林对美素说自己也遭过不好的事情的第二天，他突然对美素改口说，我重新想了想，昨天对你说的那件事情好像是我做的梦，然后就没有再说什么。
甚至在阿玲的遗书里也写着，尊敬的法官，继父非常爱我，他是无罪的。这两个女孩在同日同时一起结束了生命，但是他们留下的遗书的内容却完全相反，真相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阿玲朋友们是怎么说的。她对我说过，在喝完酒后，她的爸爸遮住她的眼睛后做了那些事，12月一次，然后是1月，然后在2021年2月26号，阿玲接受的精神健康医学科咨询记录里也有相同的内容。2个月前，我被爸爸进了我的房间，我以为是在做梦，但是做梦的话也能闻到味道吗？对此，专家表示，孩子们不想面对现实的时候，常常会说好像是做了一个梦，这是在翻口供的时候常常使用的招数。然后从两个孩子在事发后互相传送的短信来看的话，阿玲可能是知道美素当天遭到了什么事情。我们来看一下两个人的聊天内容。发生那种事的话就要跟我说，什么事？你是有发生什么事吧？你知道的话一定会惊讶受伤的。是跟我有关系的内容吗？马上就能知道了，不要太紧张，很想知道，很紧张，快要疯了。然后在4天后，你发生的事情是跟我爸有关吗？为什么有关呢？没有就可以了。我以为是因为跟爸爸喝酒的那件事出问题了。阿林应该是已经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因为自己本身也有过受害的经验。阿林应该是一开始不太清楚继父对自己做了什么事情，所以在看到自己的朋友受害后痛苦的样子时，就非常想要知道自己与继父发生的事情到底是什么。也就是说，在与美素对话的过程中，阿林渐渐地意识到继父是犯下罪行的罪犯。那阿林为什么还要在遗书上写着继父是无罪呢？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他妈妈来过很多次电话，但是他都没有接。不管怎么样，阿玲确实是很喜欢继父，很依赖继父。加害者们不会在365天24小时里一直施暴或者是，所以在阿玲的记忆里共存着对自己下毒手的坏爸爸，跟照顾自己、提供自己需要的东西的好爸爸，这就是驯服的过程。结果与因为自己的继父而痛苦的朋友一起离开这个世界的阿玲，在最后留下的遗书里却写下了希望自己的信能帮到继父。在这里大家有没有发现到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就是在警方开始调查的时候，为什么阿林没能够与继父分开居住呢？阿林同学的母亲表示，阿林亲母有对我们说过，在事发几天前，阿林有给自己来过电话，说自己有去过22楼，就是两个孩子跳下去的地方。但是在接到女儿的求救电话后，阿林妈妈也没有回家，就让阿林与继父在一起了。这件事在1月发生，2月提告的，都那样了还让孩子跟继父一起生活，说明孩子根本就没有可以依靠的人。被家人孩子当然会丧失判断能力，但是根据国家法律规定，必须要得到亲母的同意才能进行分离措施。那到现在一直放任不管的从犯会同意吗？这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啊。彼此看到对方就会感到心疼的两个孩子，不知道该怎么帮助彼此而失落的两个孩子，反而到最后都还在替大人们担心。两个孩子都走了，还一直主张自己是无罪的加害者，真的是人吗？受害者遗属们的心会有多痛呢？15岁的话，应该是要跟朋友们一起幸福的年龄吧。希望两个孩子能在天堂里永远幸福。一开始没能理解阿林，但是看到他的环境后就能理解了。阿林连自己遭到的事情是不是犯罪都不知道，真的让我很伤心。希望你们下辈子能遇到好的父母，幸福的生活。你们没有做错什么，你们真的没有做错什么。